而且还有就是可能因为我房间人太多了呀，是不是？是不是嘛？你们多发点弹幕也可能领到呀。那确实，要是那个主播的话，好像是1万人左右嘛，可能领的人比较少。那没办法呀，你们不能这样，你们不能这样啊！你看，就是董事长他们已经给你发，就是给我房间发了这么多火箭了，你们应该再怎么几率都很大吧？唱一个情深深雨蒙蒙。情深深雨蒙蒙，多少楼台烟雨中，记得当初你侬我侬，车如流水马如龙，尽管狂风平地起，美人如玉剑如虹。情深深雨蒙蒙，世界只在你眼中。相逢不问为何匆匆，山山水水几余万重。一曲高歌千行泪，情再会唱荡其中。情深深雨蒙蒙，天也无尽地无穷。高冷望断，情有独钟。盼过春夏和秋冬，盼来盼去盼不尽天涯何处是归后。谢谢清纯，谢谢美人恩，谢谢你的花脚。他们说好假。有时候往往越真实的东西，你会觉得越假，就像我一样。我这么真实的一个人，但是有的人就会觉得我很假。我这是不是实力自夸？所以有的东西你们，唉。情深深雨蒙蒙，多少楼台烟雨中，记得当初你侬我侬，车如流水马如龙。尽管狂风平地起，美人如玉剑如虹。情深深雨蒙蒙，世界只在你眼中。相逢不问为何匆匆，山山水水几余万重。一曲高歌千行泪，情再会唱荡其中。情深深雨蒙蒙，天也无尽地无穷。高楼望断，情有独钟。盼过春夏和秋冬，盼来盼去盼不尽天涯何处是归后。情到深处假一针。情深深雨蒙蒙，世界只在你眼中。相逢不问为何匆匆，山山水水几余万重。一曲高歌千行泪，情再会唱荡其中。情深深雨蒙蒙，天也无尽地无穷。高楼望断，情有独钟。盼过春夏和秋冬，盼来盼去盼不尽天涯何处是归后。就像你们，你看你们给我刷了很多糖果，很多什么那个爱心